29号早上8点多，一名周姓民众疑似钓到大鱼，周姓民众下海抓鱼，不慎被大浪卷入海中。目击者指出，已经钓光，又拖来水底下啦。那个你看到是谁呢？他已经脱好衣服，我从箱栏起来，啊，大鱼都要穿，迄落啥裤裆裤，无咱老岁仔人咧穿的裤裆裤，伊应该拖好落啊，啊，夹住个钓竿，迄个起来就去用动着，我拖落，来就倒卡嘛，我就赶紧去发因迄个啥，这海巡署的啊啦，啊来搁底下浮，浮差不多。一二十分啦，啊来，较豆豆啊流，流在当个用用去啦。海巡弟兄随即展开了陆海空救援。闻讯赶往现场家属得知，亲人坠入海中，不知倒地，痛苦失声。他还是要来呀、啊？他昨天就来了、啊。在搜救三个小时之后，在海面上发现一具载浮载沉的出行民众，但是还是不治，到院前死亡。我替大家看了。警消还是提醒了，现在正值东北季风正强的同时，在进行溪钓或岸钓同时，还是要多加小心，注意自身安全。高卫敏的采访报道。